顾先生，他们来了。顾先生，您好。顾先生，您看看啊，这些设计呢，全都是我们团队啊，根据世界上最新的潮流趋势，专心为您设计的。还有这个，是吗？对呀、啊，那我知道呢，您的要求呢一直都很高，那我们肯定是不敢怠慢的。 你看，你们团队所谓的精心，都是用在花时间在网络上搜索图片，是吗？顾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因为这个时间呢实在是太匆忙了，那你让我一下子拿出一整个季度的对外设计。 那我其实也很为难。你也跟了我这么久了，知道我最讨厌什么样的人，所以明天不用来了。顾先生，您听我说，要不这样，我明天重新给您设计一套更加时尚一点的。我再说一遍，我最讨厌没有原则的人。顾先生，您听我解释。顾先生，什么脾气？我想你是最清楚的。这样，你先回去，我来处理。 你能告诉我，这个是什么？22个小时之前，你吃饭后擦嘴的餐巾纸。这个呢？14个小时前，你造型后留下来的头发。还有3个小时之前，你用过的唇膏。2个小时之前，你吃过的香蕉。 美女，啊，非常感谢你能够这么喜欢我们家石军，以及这么支持我们家石军。但是，作为粉丝来讲，你冒充普通人来应聘助理，这已经严重影响到了顾先生的正常工作和生活。可是，只有我最了解顾石军，我知道他所有的喜好和喜好。他喝水的时候，唇温可以超过35度，在外面拍照的时候一定要测量紫外线指数。他拍照的时候，左边的侧脸最好看。 衣服的质量绝对不可以影响顾世军完美的肌肤。确实很了解我。从严格意义上讲，你比这位经纪人更加敬业。但是这么珍贵的心情，我想你还是留给身边的人吧。隔着一个荧幕的大明星，比隔着一个世界还要遥远。最关心你的，永远是你身边的人。啊，这位美女。 对你的所作所为呢，我表示非常非常非常的感谢，也希望你今后呢能够继实支持我们家石军的作品，但是实在抱歉，请。那可不可以把他喝过水的杯子送给我呀？哎呀，不打扰了。 今天这位呢，已经是你开除的第5位助理，入职时间嘛，哼，还是不到24小时。那是你工作的失职，没有替我找到一个合适的助理。你要是少一些奇怪的要求呢，或许还有希望。哎，你觉得呢？我不是和你说过了吗？做人呢，最重要的就是……哎呀，有原则嘛，明白。 对了，你今天在网上有没有看到我被此情拒绝的视频？标题类似于“国际巨星顾世军惨遭拒绝”，或者是“超级明星顾世军被拒丑态”，又或者是“超级明星顾世军竟然被甩了”。 没有关系，发生什么告诉我就好了，我都能够接受。嗯，行，没问题。啊哎哎，你说什么？哎呦，哭他老板，你这也太紧急了吧？啊，要提都提起可行，峰哥你放心，一切消息都没有。真的？是不是你没有搜对关键词啊？要不你再试一试？
中国最帅男明星完美男神顾驰君。顾大老板，该搜索的呢我都搜索了，不过还是很遗憾地告诉你，还是没有任何消息。不应该啊，难道那个女生没有把视频上传上去？我怎么觉得事情不会进展得那么顺利，要不你再试一下。哎，顾老板，我突然想起今天还有几个助理要面试。哦，对，还有助理要面试。这样，顾老板，您呢？先待一会儿，我先去换工作，好吗？驰君，许真，介绍一下，这位呢就是国际巨星顾驰君。驰君，这位是你的新助理许真。怎么是你？原来你就是大家口中的那个顾驰君啊！我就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。你们认识？作为八卦记者，你确实敬业，不过方法太老土了点，假装助理混到明星身边，那是我出国前的招数，没想到三年后还在用。处心积虑地接近我，你到底想偷拍什么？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不要冤枉我，我什么都没有做。怎么样，什么都没有发现吧？我不是八卦记者，娱乐也是有人权的好吗？原来是做他的助理啊，我一点都不感兴趣。许真，许君呢是时光之城的男一号，如果你可以做他的助理的话，你就可以见到你的偶像梁导了。顾先生，从现在开始我就是你的助理了。你被开除了。驰君，我不建议你一天之内两次刷新自己的记录，许真是我费尽千辛万苦才找到的最合适人选。要不他走，要不你们两个一起走。哎，顾驰君，你怎么这样啊？误会已经解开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开除我？顾驰君，我都已经解释过了，他为什么还要开除我？哎，你别拦着我呀，让开，你让开啊！他怎么又出现在我的休息室里？这是林总林静阳亲自安排的处理。我不是已经开除他了吗？林总特别交代，希望你能给许真一个机会，以便培养工作默契。你还真像个牛皮糖一样，怎么甩也甩不掉。顾先生，我只想安心的做一份工作而已，希望您以后收起对我的偏见，更何况那根本就是个误会。石宇，把盖亚娱乐的合同给我看一下，我就不相信我连个助理都决定不了。是这样，是这样，时光之城这个项目过程中呢，盖亚娱乐确实有权利安置自己的工作人员。我怎么会签这样的条款？当初是你因为亲自去不顾一切才签约盖亚的。再说了，你总不能无缘无故的以强硬的态度把林总亲自安排的助理赶走吧？那我就有缘有故的跟他走。你们两个人这么亲密，需不需要我回避一下？许小姐，既然你这么想做我的助理，石宇，安排他明天上班。明天？驰君，你没开玩笑吧？许真没有任何相关工作经验，也没有经受过任何培训，明天就让他上班，会不会太难为他了？许真小姐信心满满，相信这个挑战对她来说一点也不难。希望不要更新我开除助理的新记录。顾先生，
请放心，就算我要创造新纪录，那也要拿下顾池君身边最久助理的头衔啊。不要让我发现任何错误，不然马上走人。我不会给你这个机会的。哇塞，来再给你一张。看来还真不能小瞧许真，这个人来头不小，他就是刚刚回国的林家二公子，林总的弟弟林进修。不管他的靠山是大公子还是二公子，我都是要找机会开除他。走吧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你说什么？500万？王志斌，我想咱们还是不要浪费彼此时间了。诗雨啊，这次的衣服有点 low 啊。然后呢？然后我觉得这样的场景和我的心情告诉我，阿玛尼会更加适合。So 我相信许真助理应该可以完成这项任务。池俊，是这样的，阿玛尼距离这里呢确实比较远，而且再过一个小时你就要进行杂志封面的拍摄了，许真如果去的话恐怕来不及。不用不用一个小时，40分钟啊，38分钟，我只用了38分钟，顾时军人呢？啊！徐真，是这样的，时军说呢，他的气质会随着他的心情去改变。现在的他呢，跟他所说的那些比较 low 的衣服，说是比较大。谢谢阿姨，不客气，来来，拿着，给。辛苦大家了。顾先生，半夜叫我来公司，又有什么安排？以后他由你来照顾，
是啊，没办法，石军对小孩和宠物有一种莫名的恐惧感。小孩和宠物的行为都无法预测，无法预测就没有原则。我不喜欢没有原则的东西。不喜欢你还接受阿姨的好心？作为明星，接受粉丝的爱永远是排在第一位。在粉丝面前保持形象，也是我敬业的表现。所以，我怎么能够拒绝粉丝阿姨对我的爱呢？维护我的完美，也是你助理工作的一部分。所以，小鬼由你来照顾。还真是镜头内外两副面孔。小俊俊，姐姐来照顾你啊。对了，记得给他换个名字。那叫他什么？小姑姑？小吃吃？算了，就叫小君君吧。啊，就这样，就这么可爱啊。以后就由姐姐来照顾你，哎、你要便便还是要妈妈？等我一下。嗯。君君，大半夜不让人休息，怎么说都有点过分了吧？是他说可以胜任助理的工作，自己选择的路。哭着也要走完，说他那么冠冕堂皇，还不是因为你被秦子清拒绝被他看见了，公报私仇吧？我是那么小气的人吗？再说了，我根本没有被拒绝。女人就是口是心非，欲拒还迎，她越说不，就代表我越有机会。哎呀，还真是莫名的自信呢、啊。吃东西了。